国体法开放民众成为协会会员。中华民国羽球协会本周共计2199人报名，累计报名人数达6217人，成为报名人数最多的协会。记者许如仪摄影分享。体育署依照往例，每周三公布各单项协会民众报名人数。中华民国羽球协会本周共计2199人报名，累计报名人数达6217人，成为报名人数最多的协会。体育署自9月8日起在网络开放民众报名加入单项协会，且从11月1日起每周三上午10时在体育署官网公布各协会报名人数。今天第四周公布，这波报名将至12月20日为止。根据体育署资料，羽协上周报名人数已达4018人，与足协并列最多。本周报名加入羽协的人数持续飙升，以总计6217人独居第一，足协则以5931人排名第二，棒协4997人位居第三。由于部分协会报名人数激增，也被外界质疑恐有人头会员之嫌，体育署长林德福日前受访时强调，不希望外界把参与协会事务的民众贴上人头标签，也希望号召各级学校、团体、工商、企业人士一起加入协会，希望透过量变带来质变。